大家好，我叫李宝春。谢谢大家多年来对我们的支持和爱护。在这1年多变之期，希望大家健康平安，处变不惊，多多保重。我们重新审视了30年来我们所演的戏，里面有我们重新包装的传统戏，叫新老戏；重新新编新面貌的新编戏，将会一一的在网上跟大家见面。青山近在边界，尽量他征途。我们还有一种做法，就是现场直播，在台北戏棚的舞台上，我们的演员用实况向大家汇报，他们现在仍在努力地磨练自己，让您看到他们的提高和精彩的表演。希望朋友们大力的向海外朋友们推荐我们的酷云剧场，咱们酷云剧场见。6月28号起，每周日晚间8点，酷云剧场 YouTube 频道轮番首播。有补钙还是担心？